他可能都知道了。人家这车看这个里边空间大点声还是晕车，晕。好，那都是你不管多大都晕。不是，面包我是走了好这儿。是啊，那面包不也是吗？方便也是。到了是？到了，到路口都拐弯。到路了。俺看嘞，那铁道路口。我看不了。大概地方知道。那边俩红地桩。看你看好道啊。得叫你多送两回，多送两回要来这道了。要不他不上道。知道大概位置在这儿，你看是呗？你说得连小天雨嘞。啊，得多送两回，要不然不上道。多送个多少，你不知道到哪会都知道了。天雨天那个就不用。哎呀，晕车。那前面人都不一点都不晕呢。没天到咱们这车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人气那个屋里跟那个带水的那个差多少？哎呀，谢谢呀。哎，那好车先走了，你坐着。说你买到位，少，到位。没有看你上车去了，地方嘞，这大家好啊，我是小芳。早上干活回来啊，下雨了。哎呀，老板给送回来，坐俺车晕了。哎呀，咱没福气啊。这给我车就没有。牛的嘛，牛啊！先喝点汤。